大叔手里有4只鸟，他摸了摸说快睡吧，接着他手翻过来，没想到4只鸟躺着马上秒睡，它们特别粘人，连主人刷牙都要站在肩膀上，像4个保镖。大叔说今天出门有只鸟藏在他衣领里，怎么抖都甩不掉。主人拍了拍说皮卡丘飞一个，大叔用力丢向天空，鸟在天上飞了一圈，没想到又回到了手上。这只白色的鸟叫皮卡丘。大叔带着摄影师回家，并说接下来看到的不要觉得惊讶。大叔一进门伸出手说孩子们快过来，几只鸟从天而降，然后都落到了他手上，原来他们都是文鸟。大叔得意地说孩子们家里来客人了，快给哥哥问好。4只文鸟马上点头鞠躬，没想到还这么有礼貌。大叔准备展示回旋镖，他丢出鸟后马上又回到了手上，一口气丢出4只，接着又回到了手上，然后大叔开始了花式抛飞镖，抬起左腿从脚下丢出去，看得摄影师一愣一愣。主人就像他们巢穴似的，赶都赶不走。主人在做卫生，4只鸟就站在他背上，虽说不平稳，但他们并不想离开，完全把主人当成了妈妈。主人头往后倒，他们也不想飞走，哪怕站不稳离开，也马上会飞回来。4个小宝宝太萌了吧。大叔说要上个卫生间，把它们放桌子上，结果4只文鸟又飞到主人身上，所以主人刷牙只能带着它们，只要在家里几乎就逃避不了，主人就像是他们的航空母舰。大叔洗漱出来说这1年多来习惯了，回家跟他们玩闹心情很愉悦。大叔笑着说他们还能帮我拔白头发呢。主人一声令下，他们就开始寻找，然后帮主人拔白头发，就是感觉越拔越多呀。让主人头疼的是有时一天要换好几件衣服，肩膀上又有了，还好没啥味道。跟家人吃饭，男主人最忙了，边吃饭边喂他们，还必须先喂饱，要不然4只文鸟会发脾气，餐桌上的菜就别想吃了。女主人有点郁闷，丈夫像个孩子似的，她笑着说那能怎么办啊，只要丈夫开心就好，就是喂饱鸟后饭菜都冷了。女儿跟儿子看着爸爸有点不可思议，真是童心未泯。这只超萌的鸟叫笑翠鸟，生活在澳大利亚跟新西兰。笑翠鸟在幼年时期非常萌，你会发现它总是咧着嘴笑，谁看了都受不了。听听它的叫声，你就知道它名字的由来了。它们似乎是吃了豹子胆，一点都不害怕人类，没头喂你就敢摸它，手指都会给你咬断，等打雷了再松嘴吧。有些笑翠鸟甚至强闯民宅索要食物，不给也没事，那就对着你大笑，看你脑子炸不炸。别看人家长得呆萌，它最爱吃的可是辣条。笑翠鸟跟你朋友一样，脑袋居然被门给夹住了，还好发现的早，要不就得归西了。万物复苏，又到了繁殖的季节。这只红隼想找个老婆，于是他四处寻找房子，没房可没雌鸟给他下蛋。很快他骗来个妹子，雌鸟打量着小区环境，然而发生了意外，这窝已经被猫头鹰占领，到手的对象也飞走了。虽说房子不用钱，但装修风格跟小区环境总让他不满意。红隼找到一栋人工别墅，但却已经被其他鸟类霸占。志愿者看他找不到老婆，特意为他搭了个豪华鸟窝，并给他取名为奥斯卡。他站在门口打量着这个精装修房子，感觉挺满意，终于能光宗耀祖了。有了房就有底气。奥斯卡站在门口叽叽喳喳，没想到还真有妹子上当，靠张嘴就能骗到老婆。奥斯卡赶紧进屋整理，他低头看了看，并在地板上蹭个坑，方便雌鸟下蛋。细节决定成败。接着他跳起热舞，欢迎雌鸟成为这里女主人，满满的仪式感。雌鸟进屋后立马打量起来，得把握好自己的幸福。然而雌鸟看了几眼直接出去了。奥斯卡心提到嗓子眼，没想到雌鸟趁奥斯卡不在时自己主动进屋，可能年纪大了不好嫁。他从下午一直站在门口等奥斯卡，可一个晚上都没回来。第二天奥斯卡带着食物回家，雌鸟马上跑去抢。从今天开始，奥斯卡要负责雌鸟的饮食起居。婚后的他却还痴迷于爱情，睡懒觉不去找食物，气得妻子堵门骂骂咧咧。第一次见到妻子的强悍，奥斯卡吓傻了，在屋内拼命挣扎。婚姻带给他什么呢？雌鸟终于离开，奥斯卡也知道肩膀上的重任。妻子告诉他得找个硬菜，这次奥斯卡带回家一个大田鼠。雌鸟眼睛发亮，跑进屋转身就抢走了。他需要足够的营养下蛋。几天后，雌鸟下了第一颗蛋。奥斯卡每天忙碌着捕猎，看到窝里的蛋他很激动，终于当爹了。他轻轻把蛋拱到身下，让孩子感受下爸爸的温度，接着还要轮流孵蛋。第二天雌鸟又下了蛋，然后就出门找吃的。最近胃口有点大，夫妻的感情得到了升温。奥斯卡几乎24小时都在忙，不是在捕猎就是在孵蛋，但他时间观念很强，知道自己什么时候该干什么。他刚起身又飞了出去。过了2天，雌鸟下了第3颗蛋。奥斯卡进屋后兴奋又激动，
大叔捡了个黄豆大的鸟蛋，还成功孵化出来。担心幼鸟冻死，就用嘴给它哈气。男人露出亲妈般的笑容，把它捧在手心。刚出壳的幼鸟还没大叔的手指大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品种，但每天得喂它9顿奶水。第二天，幼鸟身上就长出了许多绒毛，不仅胃口大了很多，力气也大了起来。大叔喂完奶，每次都要亲吻它，给宝宝足够的温暖，然后把它放在一个保温的纸盒内。3天后，小鸟长大了快1倍，饭量也很惊人。3周了，幼鸟羽翼丰满，终于知道它是什么品种，因为是大叔一手养大的。小鸟完全把它当成了妈妈，时刻都要黏在身上。这家伙长得一脸滑稽，远看像猛禽，但却因为蠢，害得自己都成了濒危物种。它的真名叫金头冠，被人称为鸟中的哈士奇。饲养员喂它吃饭，可以说相当痛苦且折磨人，因为这家伙连吃饭的能力都退化了。每次饲养员给它鱼吃，总是掉地板上，喂一条鱼就得花上10几分钟，全靠运气的那种。就算是满地的食物，它也可能会饿死的动物。想想也的确有点夸张。说实话，哈士奇的智商都要比它高一些。金头冠能把饲养员气晕，哈士奇能把主人气吐血，所以说它是鸟中的哈士奇一点都不过分。饲养员很有耐心，又拿出鱼喂了一次，这家伙摇来摇去，死鱼差点被它摇活。本以为这次希望很大，能把鱼给吃下去，至少没有马上掉下来。饲养员很紧张，马上后退了几步，结果啪一声，鱼又被甩到地板上，饲养员恐怕都要被气哭了。